可是像最近呢，这个小刀出鞘哈，听起来很多在讲整合的人，可能就是都会被刺一刀哈。那哎，你怎么看？你会不会担心？最近上节目的时候讲话有没有比较谨慎哦？担心说万一被拉出来点名做记号？还好，阿弥陀佛，我这次没有选。我觉得小刀大家很熟，小刀是你的前老板，那小刀过去是我在党中央的采访对象。嗯，我跑国民党中央的时候，我在联合报嘛。那时候小刀刚好就是国民党秘书长。秘书长，那你经历过很多，包含说他当秘书长期间是不是有开除过十来个台南市议员？有市议员啊，还有好像开除好几个立委吧。对，开除很多人。你那时候也在党部啊？没有，还很小，还是个孩子。你那时候是青年团吧？是不是？没有，我还是个孩子。那他当秘书长的时候，我还是个小孩子。哦，是哦，啊，你到。青年团是什么时候？我已经2012年了，一一年。那时候他不是当秘书长的吗？没有没有，那时候我的秘书长是曾永权。哦，曾永权，哦，曾永权是接小刀的啦。对，我是说他在当秘书长，我还是个孩子。哦，小刀去后来去驻美了啦。对，他就是，其实那时候他跟我们接触蛮频繁的，至少一个礼拜一次跟我们跟记者聊天呢，而且一聊都一两个小时，他跟我们互动蛮频繁，而且他也蛮愿意讲的，只是说他的手法就是这样子啦。我觉得他就是。战略性的喝足就汤死了，刀子拿出来给他当战略性喝足。可是那一把刀要不要砍下去，就看你的动作了。嗯，就说你有的时候跑到红线，跑到外面，刀子拿出来，我要砍下去了哦。如果你再不听话，你就真的再继续跨出去的话，他刀子就会下去。那如果那个人最后说，哎，刀子拿出来，对方有吓到的话，他刀子就会放下。我觉得他还是小刀有他的原则啦，只是说他那个战略性的吓阻，就是说要吸收所有炮火，要成就侯友宜。在过去的做法是行得通的，可是现在，我就说，金溥聪把刀子亮出来的时候，反而党内反弹的声音很多嘛。不论是我们的大前辈蔡正元，甚至我今天在联合报看到一篇，赵春山老师的。投书也是对小刀不以为然呐、啊。怎么说呢？他说不要把党内的，是不是在这里啊？我看到说不要把党内的矛盾台面化啊。哦，哇，写这么大一篇。这一篇好大一篇哦。老师写太大篇了吧？但赵老师也很好，嗯。他说，党纪是整顿党纪是必须的，但手段要刚柔并济，即不要把内部矛盾升高为敌我矛盾。嗯，这感觉很像在点金老师一样。嗯、所以我不晓得说。包括今天《中国时报也有一篇在讲金溥聪跟马英九之间的互动嘛，就有点矛盾嘛。那甚至前几天还有《中国时报》用社论说要求，说侯办要处理金溥聪的事情。我觉得这些都让人家感觉说国民党好像内部矛盾化，一直在台面化嘛。因为民党其实有内部矛盾啊，包括英系。有一些人也不爽赖清德啊，他们内部矛盾为什么都没有台面化，反而国民党的矛盾一直台面化？我觉得国民党到底是学不会，还是说国民党就是内斗内行？我觉得这是让我觉得蛮困扰的。是哦，那我也讲一下我的看法哈。我认为呢，金老师呢，他在这整个过程当中，他当然是跳出来吸了很多的炮火。那我觉得呢，他大多数我不敢说，我认为他完全没有做错哈。那我觉得他90%至少正确。好，就是说呢，他出来其实。仔细去听他讲的话，他是把很多事情讲的是相对清楚的、哦。那就是呢，他也认为党中央应该要有一个具体的红线。那这也是我一直以来的主张，因为我们大家在战斗的时候，那我当然是你没有规定不行的，那就是可以，就像法律一样嘛。法律没有规定的不行的东西，那我们去做，你凭什么去给人家定罪？你也不能把人家抓到警察局嘛。好，这是我们毕竟是一个法治国家，在民主的政党里面，那你也是有党纪相对的严明，你不见得要规范到这么细，但是你大框架上，甚至你反过来说，你直接告诉我说什么可以，好也可以，就是你这个正面表列我也可以接受。可是如果你没有做清楚的规范的话，那你很容易。那你就不小心踩到，好像可能就不小心，然后你又要被拉上台面讲一些543，这个对大家都不好。好，所以其实金老师他讲得很清楚，他认为应该要有党纪，然后大家来遵守。那只是我为什么我这样讲说我扣了那10%呢？就是我觉得如果能够尽快把这一些内部的矛盾跟冲突结束掉，那就补足这10%，因为。像我最近大家都知道嘛，我要在讲那个泡芙的事情，去打那个塔绿班。可是除此之外，我还都希望说我们在监督民进党上面可以做得更多，力道强一点。对，但我昨天晚上我认真的看了所有的新闻，我发现全部都在讲国民党内。
就几乎没有人在监督民进党，不是没有，这样讲不正确，不是没有人在监督民进党，而是那个声音出不来。对，有啊，好，我有在讲那个泡芙的事情啊，然后呢，我也前几天讲了赖清德啊，然后王宏威委员也讲了 IMB 啊，蒋捷安的论文事件，甚至在我的直播里面，我是找游志斌进来讨论了一个多小时都有啊，我们很积极的在打，可是。媒体上的效果，大家关注的焦点就不是在这上面，就散焦了啦，无法聚焦啊。所以我真的觉得哦，侯友宜的民调在第三名，并不是因为哪一个小鸡跟郭台铭站在一起，否则郭台铭的民调不会只有10%，就郭台铭的民调没有起来嘛。如果你们认为说是因为这些人站在郭台铭旁边，所以侯友宜民调才跌，那照理来说，郭台铭的民调应该有起色。可是我也坦白跟大家说，看了这么多份都没有。哎，伙伴会不会真的以为是这样子啊？我担心啊，但实际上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推理员都没有嘛。那大家在做什么？大家希望就是说，如果不管郭台铭他是不是8、9月宣布说我要联署，但只要你11月你没有登记下去，那我们都还是希望说11月、12月、1月。最后大家可以团结跟整合在一起，所以国民党也很清楚这个，都一直在讲说希望郭台铭可以做一个正确的选择。是，所以接下来也要问这个，明显就是说谢典玲啊，昨天投下一颗震撼弹，议长说啊，这个彰化的议长说呢，他要退出国民党。我先讲我的看法，我觉得郭台铭应该要站出来说，希望谢典玲可以留在国民党。这是我的立场跟主张，我觉得他应该要这么做。如果他真的认为说他很在乎这个什么民意大于党意啊，然后什么中华民国啊，然后他的政策希望推出来，那我觉得他应该要直接的说，希望谢典玲可以留在国民党继续努力。这个我觉得反而会得到更多人对他的尊敬，而不是让越来越多人退党去了。好，那明显怎么掌握到现在，是不是后面还有很多其他人也要跟着退啊？哦，我先讲刚刚。小心讲到我心里面的一个深坎，我就说侯友宜现在民调第三，那第三是因为小鸡完全不同心，还是说小鸡有其他希望说再也整合的不同想法？我认为不是这样，真的，我很多支持者，包括打到我办公室也在讲说，他们我综合他们的想法在于说，侯友宜还没有真正展现他要取代民进党，第一个他没有批判民进党的力道还不足，没有足以。在蓝军选民或更多的选民认为说侯友宜足以取代民党啊，就说这个力量监督的力量要出来了。那第二个，谢典玲退党这个事情，我据我掌握的哈，除了上礼拜的南投议长之外，谢典玲是第二个了。那我今天也跟我们的前秘书长李乾隆有通过电话，他也忧心忡忡，他说他有听到大概9个正副议长可能会退党。啊，所以他们忧心忡忡，他也希望在联署，包括王金平院长，他们希望去化解这些争议，他也希望王院长出来主持公道，协助这样。